根据热门智能家电视频。你在干嘛？玩冰箱啊！你敲一下它，门就会自动打开。敲门开冰箱的意义何在？怕冰箱里有人没穿衣服？还可以播音乐呢。就这音质和手机有啥区别？我为啥要让冰箱放音乐呢？它可以炒酸奶。直接在冰箱层板上炒酸奶，李斯特菌能引发脑膜炎、败血症；致贺氏菌能引发细菌性痢疾；沙门氏菌能引发伤寒、食物中毒、败血症。轻者跑肚拉稀，重者直接送走。所以食物放进冰箱时，一定要用保鲜袋或者保鲜盒进行密封。冰箱关灯。冰箱控制全屋家电，以后想要把一盏灯的亮度调到 50%， 还要去到厨房咯。冰箱的核心功能是冷藏区的保鲜能力，而保鲜依赖于控温的精准程度，其次才是杀菌、净味、多分区、节能、低噪音等功能。连不连 WiFi， 有没有大屏幕，没有任何意义。那厨房哪些家电不是智商税呢？我家最有用的是厨余垃圾处理器，什么瓜果蔬菜、剩菜剩饭、鸡鸭鱼骨，只要点一下无线开关就通通消失不见了，减少了家里一大半的垃圾，小强都被饿死了，还节约了我垃圾分类的时间。这台鱼库 S9 还支持自动进水和检测研磨完毕后自动关机，终于不浪费我的耳朵辨别是否研磨干净垃圾后再手动关机了，并具有六级研磨和自动反转功能，防止卡机。所以购买处理器时还应注意研磨等级不小于五级，不然研磨颗粒不够精细，下水道容易堵。然后是洗碗机，这是节约男人生命时长的利器，减少家庭矛盾的秘诀。锅碗瓢盆扔进去就完事儿了，购买时一定要注意能放下中式炒锅，不然还得自己刷。且洗消存一体，省了洗完了还要拿出来放进碗柜，甚至买分层洗，上次洗过的碗都不用拿出来，直接就把下层的脏碗洗干净了。最后是蒸烤一体机，对我来说是懒人必备，囤各种半成品在冰箱里，直接扔进去一定时就能直接吃了。购买时一定要注意蒸箱部分一定要用蒸汽直喷，老式蒸发盘会积水窜味，而烤箱部分必须是上下热管单独控温，并有热风循环才能保证内部的温度与设定一致，不然翻车概率满满。所以关注我十年技术工程师，带你去伪存真，鉴定热门家电视频。